支流锋面来势汹汹，志灾性豪雨恐怕要袭台。垦丁南湾风浪明显变大，沙滩插红旗，禁止下水。端午连假想来玩水度假，恐怕要泡汤。不能下水玩水，这边大浪了，好危险啊！ 后的第一个连假原本以为能带回人潮，这下封面搅局。水上活动业者生意惨淡，饭店民宿也大受冲击。连假出现退房潮，惨兮兮。不过在高雄购物商场、室内游乐设施倒是人气哄不让。 小朋友都超爱的弹跳床，跑跑跳跳超舒压，还有不少家长带小朋友来室内运动场打篮球、保龄球，不用淋雨，还有空调。时下最夯的 VR 实境，则是学生族群、年轻人最爱。如果是下雨天的话，我们馆内像是 VR 的话，是我们学生族群会比较常来的一个就是游乐设施。 一家购物商场则主打室内乐园，旋转木马、小火车成了家长逛街遛小孩热点。端午连假豪大雨拉警报，也让室内游乐场成了亲子休假好去处。记者张春华、纪博士、林正豪、陈瑞小组高雄屏东综合报道。